过来。我可以商务上来访者，帮他做作业。我猜到什么？因为我们问几个问题，例如为什么要来你们来这边好，那你要问他，他可以讲。对啊，告诉你把你今天的，啊，好，可以。OK，今年几岁？快点。那好，先问你，可以先问。因为今天那里有那个一块艺术那里的美术课，然后我们来这里上课。哦，OK。那这边你觉得最特别的是什么？不知道，应该是因为这里的古老建筑吧。OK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我们下面一位。耶，没救了。把这个摆错了。